我考驾照就没有考过，我都考了37次了，38次了，答案我都知道，可是只要一上船，我就头昏脑胀，紧张到不行。这件事情就交给我好了，你开船，我来帮你遥控指挥。要怎么进行？回答，海绵宝宝。喂。嘿，你的声音在我的脑袋里，好棒哦！我在路考的时候，你可以讲我所有的答案。等一下，派大星，头上有天线凸出来，看起来是不是呆呆的？我叫海绵，试音，请回答。呼叫派大星，听见了，很清楚，完毕。苹果带了没有？幸运小内裤呢？等等，看到了，小内裤、苹果还有我，你的驾照正在等着你。泡芙阿姨来了，自然一点啊。不，快点上船去。把苹果送给他。阿姨送给你吃。快点开始考试吧。首先你要做什么呢？发动船。泡芙阿姨，什么？什么？没关系，只是在开船。开船？你发动了船？应该吧。好了，接下来要做什么呢？红灯停，绿灯走。不，开船上路。开船上路。是的，没错，开船上路。然后冲出去！要动海绵。大脚趾。妈妈咪呀！妈妈咪呀！我们还没有撞船呢。好了，你快接近第一个弯了。不，第一个弯，请告诉我你知道要怎么过第一个弯。左转，右转。天哪，你开得好棒哦，海绵宝宝，你表现得真好。